咳嗽反反复复不停止，可能就是咳嗽变形哮喘。有3个方法迅速的让你来识别。咳嗽了1个月没有好，吃了各种止咳药都不见效，小心你可能患上的是咳嗽变形哮喘。这种特殊类型的哮喘不像典型的哮喘那样有喘息或者呼吸困难，唯一的症状可能就是慢性咳嗽，很容易被你误诊为支气管炎或者是普通的咳嗽，导致你久治不愈。今天呢，告诉大家3个快速的识别方法。第一个就是看你咳嗽的特点，如果你是干咳无痰，夜间或者是晨起的时候明显的加重，遇到冷空气、灰尘、花粉这些刺激后你咳嗽加重，或者是你咳嗽持续超过了8周，常规的止咳治疗效果不好，这时候都要考虑有没有咳嗽变形哮喘的可能。第二个是治疗的效果，使用支气管扩张剂以后，如果你咳嗽症状明显能缓解，或者是按哮喘的治疗方案你是有效的，但是停药以后呢，很容易复发，这时候我们也要怀疑自己有没有咳嗽变形哮喘。第3个就是做检测了，支气管激发实验呈阳性，这是确诊的新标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的肺功能检查异常，过敏原检测也可能找到一些诱发因素，这些都可以帮助你来确诊。如果长期的慢咳符合上述的3个特征，请及时到呼吸内科来就诊，早诊断，规范的治疗。咳嗽变形哮喘完全是可以控制的，避免未来发展成典型的哮喘。关注我，我会成为你生活中的朋友。